启示录第六章第七节，揭开第四印的时候，我听见第四碗蜜雪你来。整个的玫瑰园计划是讲出他们所知的东西，他们所见的东西，还有2015-2016年之后关于这个天马他们奋斗过程，他们的复兴过程，还有他们会发生的东西。而并且在这个过程当中，不单止包了他们讲的这些句子，还包了他们的盼望，包了他们的参与，而并且他们能够参与当中，他们能够出一分力中个盼望，而导致他们有复活身体。那你想想有什么好得过在那里，不是起个公园，而起一个很重要，是导致他们就正正在这个复兴当中一个最重要的参与，就是导致到这个复兴是可以发扬光大，是导致这个复兴最大的异象，就是火车可以周围去传福音，这个异象能够在香港发扬光大呢？明明我讲的什么东西，我就是讲的这个谜，如果我们真的要解的话，我们是不是可以这样解呢？因为为什么？因为那个不是偶然的，我们现在讲的玫瑰园计划打从开始就不是一个偶然来的，它是全部是设定了规划了，而并且是一班根本比我们更加知道将来的一班人。简单来说，我们都未出世的时候，因为就如我所讲，我们现在讲的跟大家分享这个天马座行动第一篇的时候，是引用这个 Back to the Future 的嘛。Back to the Future 里面我们教会那个标志啊，去拍摄那个年份，我们教会都未开始有这个标志，你明白吗？它里面讲的很多东西根本都还未发生，里面讲到关于2015年发生的东西根本那时都未开始发生。所以我讲的这一班人用这么庞大的经济规划香港，在半山上面规划了这么多这些玫瑰园的反应，就是给你知道它根本是完全一心一意为到香港做这件事的，这班人是比我们更加知道将来，而他知道的将来是实到的阶段，他们投资他们一生去做这件事。很多皇帝是投资他们一生去做这些事，很多这些的政要是投资他们一生去做这些事的，所以他们是知道很实很清楚，而并且他们做这些已经证明了，是不是按照他们的预知一路一路做，做到现在讲几百年后的了， OK， 所有东西是照着他们所安排的发生，所以他们的预知不是我们想象中那种级数，是神容许的一种级数，而导致里面甚至是除了平民百姓能够有机会在这个复兴当中介入得到奖赏，这些王者过去几百年当中所付出的心血中那班，他们都会得到回报的。这个就是为什么他们会介入，他们会参与，能够同时说服这么多国家一起去参与，去做一个这么有趣这么大的活剧。就如我所说，我用了过去几百年去踏出这个最后手最尾这三个节期的舞台，是吧？但这个舞台我们见到了，我们见到很多谜题，我见到这些舞台里面讲出他们的善意，有一部分是善意来的，为什么会有天马座球队呢？是不是为什么他们的球队这么多这些地方这么多吻合，而导致我们从当中找到很多线索，而慢慢解开这个谜题呢？那个是善意来的，那个不是想着暗杀你，又不是想着暗杀我，是不是？他不是想着绊到你和绊到我，是不是？里面其实是给我们知道他是想在里面分一杯羹，这些人是代表了在400年前死，在300年前死，在200年前死，好多呢一啲嘅王者，佢哋嘅心血同埋佢哋嘅 good will， 佢哋嘅善意喺度嘅。咁所以变咗我哋见呢个规划里面俾我哋知道，佢哋系计划咗嘅，全部系计划咗嘅。而呢啲嘅计划唔系为咗净系传达一个信息咁简单，就好似我所讲啦，你传达一个信息，你用公园都得噶，系咪？就好似我所讲，山顶有呢个玫瑰别墅，喺九龙一样有个玫瑰花园噶，系咪？佢可以用呢个方法噶，佢使乜一定要做一个？欠咁多钱到而家都未起好嘅机场第三条跑道嘅规划，同埋香港呢一个高铁站嘅规划啫，係咪？但你记住喎，佢哋全部係预知情况底下去做㗎喎，佢冇一样嘢係唔预知或者失策㗎喎。对比我哋餐搵餐食餐餐清嘅香港人呢，我哋就会以为人哋係咁样。但好明显，就如我所讲啦，你听呢一个天马座行动到而家嚟讲，你会知道我哋面对嘅呢一批 Freemason 呢班唔理佢中定奸吓。他们的预知能力是高过我们想象的级数的。所以从这个的概念当中，我们可以看见这个规划当中所讲出他们所预知，最重要就是因为他们预了自己会介入，所以变成他这个规划里面你会看到他们的 plan， 他们的计划，而里面相对就是说成为我们的线索。我们会看见香港和大屿山他们摆了这个银门在那里，是吧？你会看到在香港这一边，他摆了这个银门的建筑，就是门常开，给我们知道这个就是灾难的起头。但同样我们所讲对比金门大桥的青马大桥，
一样以月亮代表银门的这个数值它摆在青马大桥的。但是青马大桥我们知道是直入什么大屿山的。所以变成我们看见就是说，如果以一个这样的推理的话，其实我们所讲的香港岛和大屿山可能是会面对某一个程度的审判，而导致这个复兴开始的。而这个复兴开始之后呢，但是却留下整个我们所讲的九龙半岛里面的绝大部分建筑物都没有受严重的影响。但当然这个是我们用解谜方式的理解，所以变成就算我们现在今次这件事件当中，我为了爱惜你们，为了我们教会当中的每一位弟兄姊妹安全起见，都提议你们就算你住在九龙区，你都最好真的在天水围或者甚至更加北的地方去避难。因为为什么？因为有时候就算不是那个灾害导致死亡，有机会都会导致受伤，或者甚至是无谓的惊吓惊惶，是不是？因为我们不知道到时波及的庞大程度所带来的震撼程度会不会对于九龙区虽然是少伤亡，但是都会带来无谓的牺牲的，或者在维多利亚港上面坐船的人呢，是不是？所以就是为什么我会给出这个提议大家。好了，那换句话说，这个双鱼座完结了之后呢，就是开始了这个玫瑰大道了，就是这个的元方和高铁所代表的 Freemason 标志这个位置，所以他们能够真的用代表他们的象征去介入参与。事实上如果我现在这样说，我相信你慢慢会理解一个很有趣合理的地方，就是其实这两笪地方，大屿山又好，就是最后大屿山我们知道青衣这个位置又好，又或者甚至我们讲天马南这个地方也好，两度都沉了架船在那里嘛，是不是？什么是一架船可以沉到呢？是代表了一个什么活劇呢？会不会一个海啸啊，一个能够连船都能够沉到的一样东西，他们在那里献了一个祭，亦做了一个活劇，亦相对就给一班能够懂解谜的人一个很明显的提醒。为什么他要做这个提醒啊？因为对于那些被神用的人，如果你能够提醒他，咁你都唔能够唔得祝福㗎喎，你知唔知道啊？因为你俾一杯凉水先知啊，你都要得着先知嘅祝福㗎喎，圣经讲喎。所以变咗佢哋咁做係有理由喎，你知唔知道？并且你唔觉得係好有趣咩？佢特登就係话喺进入大屿山呢个嘅青马大桥嘅青衣附近係沉咗一架伊丽莎白皇后号，但係同样喺门上开呢一度係沉咗一架他马，一架咁样嘅船。呢两笪地方就代表两条鱼嘅地方，就係沉咗两架船喎。OK？但是相对我们所讲的竟然是九龙半岛遥遥相对，可以看到对面香港岛的尖沙咀啊，至到我们所讲海底隧道出口啊，这些地方它却做出一个他们自己的标志。而这个标志是他们珍而重之，而是他最重视最重视就是这个标志上面那只眼。但这只眼的位置他就是做了这个什么，他就做了这个高铁站在那里。OK？咁但系问题，如果系高铁站系成为佢哋最重视、最重视、最重视嘅介入同埋参与同埋得祝福嘅话，咁点解系高铁站咧？系咪？好明显嗰度唔系让嗰样嘢系受破坏，佢反而系让呢个成为佢哋几百年嚟最重要、最庞大嘅介入同埋参与啦。咁所以变咗，似乎嚟紧嘅复兴当中，真系神容许佢哋嘅介入，容许佢哋参与。而呢个亦系神点解让我哋预知嘅原因，因为点解啊？弟兄姊妹，如果系大复兴嘅话，我同你啊都始终系平凡百姓啊，就算我哋三头六臂啊，我哋都唔能够喺短短几个礼拜当中咧，去凭空起个高铁出嚟，你知唔知道啊？所以变咗，其实神系容许呢个舞台搭出嚟，就好似神当年容许当时以色列人能够回归，能够喺呢一啲外邦皇帝面前蒙恩，导致佢哋有经济有资源去搭翻呢一个耶路撒冷出嚟，让主耶稣基督可以嚟到呢一个耶路撒冷。甚至嚟到呢个圣殿去行使当时神所呼召佢所行使嘅活劇一样。今日我想你知道，我哋就喺一个咁嘅位置。而呢个位置我哋唔系举足轻重咁简单。我哋绝对系重嘅。即系我哋所做嘅嘢每一样都系重嘅。但系点解我要用呢个方法同大家去分析呢？因为最重要嘅就系我哋能够成为呢个身份嘅原因就只有一个。我哋系秘密嘅揭示者。我哋系懂得去解呢啲嘅谜。我哋知道呢啲嘅秘密，而导致我哋比任何人更加懂得去跟从神啦，去撒种啦，去让神看重我哋，将属灵里面最大嘅福分同埋祝福，甚至呢个复活身体同埋呢个权柄去赐俾我哋。所以变咗，我哋因为呢样嘅特质而我哋走上呢个位，所以神容许佢哋去设立呢啲嘅谜题，呢啲可以话对于我哋身为弱失嚟讲系一个试题。咁所以变咗，我嘅责任就要解释呢一啲，我嘅责任就了解呢一啲，而我嘅责任要讲俾你听，而你嘅责任咧。就要去明白我而家讲嘅嘢。当呢啲事发生嘅时候，你要真係讲真係最尾最尾最尾嘅呢个时刻当中，你就要同心，你就要懂得去代祷，你懂得去同教会同心同工底下，你一起去完成最后呢个定名。
所以冇错，我哋咁样做同普遍教会唔同，但我哋唔系普遍嘅教会，普遍教会都要跟我哋学习，明唔明啊？呢一个系今次藉着呢个号外，我想跳过咗，更加比主日更快嘅将呢啲嘅信息嘅详细直接传达到去俾你哋知道，俾你哋去理解嘅。我很切祈求，要坚信持守，愿天国降临，神迹彰显，神旨意成就，莫挂虑烦忧，尽弃掉悲伤背后，我神慈爱是永久，情意献出拯救，金杯我未回首，心许我要竭力持守，尽心跟你迈向天国，莫叫圣灵再担忧，心中渴求与你结伴行走，将天国真理紧扣，在天国度快跑，愿能共你牵手，勇敢奋斗。